好，之前我们一起领略了许多优美的古筝乐曲。那我想，如果我们希望能够一一的把这些优美的乐曲掌握的话，我们还是要来先了解一些古筝的基本常识。那么这些部位呢，实际上都是一些非常简单的、很浅显易懂的常识，大家很快就能记住它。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古筝一共有21根琴弦。那么将这些琴弦高高架起的是琴马，我们有时候也称为筝马。我们来看一下古筝的底部，有3个发音的音孔，主要是提醒大家在琴架的摆放的时候，不要将我们的琴架堵在我们的音孔上面，那么能让我们的古筝呢发出最明亮的音色。再来看我们的琴头。琴头我们实际上是可以打开的，打开以后它是一个盖子，我们也称为琴盒，里面会有一个调音的扳手。这个扳手将来我们是作为调弦用的，但是因为我们目前是初学阶段，我们可能还不需要自己去调弦。当我们去购买乐器的时候呢，会有乐器店的老师或者是我们的指导的老师，他肯定已经会帮我们把古筝所有的音高都调好了，所以初期呢，我们可能不需要自己去调弦。但是当我们慢慢的学习到一定程度，自己具备了一定的音高概念的时候，我们可能要自行开始调音了。那么在接下来的课程当中，我也会有相关的调音方面的讲课。接下来看一下我们的坐姿，在很多电影画面当中，弹古筝的人都是坐在古筝的正中间的。那我想，也许是因为导演的一些画面的需要。如果是我们正规的学习古筝的话，那么我告诉大家，我们正确的坐姿的位置是在古筝的琴头的位置。那么以什么为准呢？我们来看一下，古筝的琴头有一个高高架起的前梁。那我们坐好之后，我们的右肩应该和我们的前梁成一条直线。好，第二点很重要的就是我们的椅子，椅子的高度非常关键。如果椅子过高，那么我们将来在弹琴的时候容易低头；如果椅子过低，我们将来在弹琴的时候容易端肩。那么我们的椅子应当是在坐好之后，我们的大小腿基本上能成一个90度。人和琴身的距离，如果是成人学习和演奏古筝的话，那么我们的身体和我们古筝的侧板应该距离1拳到2拳左右的距离。当然，因为在弹奏的时候，我们还是有伸缩性的。那么如果小朋友的话，差不多是距离1个拳头左右的距离，因为小朋友的胳膊比较短，如果离得太远的话呢，我们可能演奏不到我们的低音位置。总而言之呢，人的身体绝对不可以在弹琴的时候紧紧地贴在我们古筝的侧板上。好，那么我想现在有很多的女孩子或者说女士，还有很多的白领在学习古筝。那我想，如果是女士的话，在坐姿上一定要注意，我们坐好之后，我们的双腿的膝盖必须是并拢的，呈现一个非常自然、优雅、含蓄的这样一个气质。坐好之后呢，我们的双腿呢不要过分的拘谨，可以呈一前一后摆放。那么男士的，我想双腿的姿势呢，可以自然随意一些。总而言之，我们在学习一件这么美丽的乐器，演奏着这么优美的乐曲，我想我们的姿势必须呈现一个自然的、松弛的、优雅的状态。好，那么端正了我们的坐姿之后呢，在我们正式的弹奏曲子之前，我们还需要一个非常重要的弹琴的工具，那就是我们弹古筝用的假指甲。其实很多朋友觉得，看到一些古人的弹琴，实际上他们用的是自己的真实的指甲。因为古人在弹奏一些古曲的时候，主要以左手的韵味为主，那么右手的弹奏技法呢，没有那么复杂，所以自身的这个指甲呢是可以胜任的。但是随着现在古筝的艺术的发展，那么我们逐渐的进行到较高程度的时候，我们就会需要较为复杂的一些技巧，那么我们自身的指甲呢就不能胜任了。所以最好是在我们初期入门的时候，能够将我们左手和右手的假指甲都带上，那么当我们运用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十分习惯和适应了。好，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双手的假指甲。我们会发现2个手的中间3个手指，
装带假指甲的角度和位置是完全一致的。好，我们具体来看一下。大家注意，在选购假指甲的时候，注意我们的长短和宽度一定要和我们的手指第一关节相近。如果太长的假指甲，将来我们在运用的时候，它会阻碍我们的关节活动；如果太短的假指甲，我们在弹奏起来会比较吃力一些。所以选择的大小是和我们的手指第一关节大小长短相近。粘胶布的时候，我们的胶布一般情况下有2种，一种就是纯医用的胶布，它是纯白色的；一种是像这样肉色的。那一般肉色的胶布呢，可能规范的专业的学习者用的比较多，因为它装戴起来没有那么明显。在假指甲上粘胶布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留出假指甲底部2-3毫米左右的距离。所以我们不用考虑胶布上面的位置，我们只需要确认胶布下方的位置。要留出2-3毫米的距离。确认好胶布的这个位置之后，我们将胶布缠绕在手指第一关节的最中间位置，就能得出我们正确的假指甲的装戴位置了。中间3个手指双手装戴的角度方法完全一致。那么特别要说明的是我们的双手的大指。大指我们会看到2个大指都是斜着戴的，主要和我们的弹奏角度有关系。那么大指呢，右手大指呢是向左呈45度角，左手大指呢是向右呈45度角。还有一点值得提醒大家的就是，为了让我们能够稳定的处在一个45度角的位置上，所以我们粘带胶布的时候也是要歪着粘的。我们来看一下。从自己的角度看，左边的胶布要高于右边的胶布。这样的话，我们会发现假指甲已然呈现出45度角的位置了。然后我们装戴好之后，它就牢牢地固定在了45度角的位置上。左手的假指甲呢是相反的方向，粘带的方式是完全一致的。还有一点需要提醒大家的就是，现在有很多白领或者是女士，还有很多女孩子在学习古筝。那么我知道有很多女士有一些涂假指甲或者美甲的这样一些爱好，可能要提醒大家，当我们要戴上指甲开始学习古筝的时候，我们大概要放弃一下这些爱好，因为当我们摘下来的时候会沾掉我们的一些指甲油。我想，虽然我们放弃了这样一些小的爱好，可是当我们弹出最美妙的乐曲的时候，你一定会认为这些付出都是值得的。好，下面我们一起来认弦。很多朋友第一次见到古筝的时候，看到这么多的琴弦，就会有一种头晕眼花的感觉。其实我想在这儿非常明确地告诉大家，古筝的21根琴弦当中只有5个音高。那大家可能已经猜到了，它就是我们中国5声调式的哆瑞咪嗦拉。我们一起来听一下，哆瑞咪嗦拉，接下来还是哆瑞咪嗦拉，接下来还是哆瑞咪嗦拉，接下来还是哆瑞咪嗦拉。好，最后多一个哆。那看起来就太简单了。一共我们就只有这样5个音，只是说这些音我们会发现它有高低之分，也就是说这几组不同的哆瑞咪嗦拉都要处在不同的一个音高区域上面。第2步呢，我们来区分一下它们分别都在什么样的音高区域。我们再来听一遍，哆瑞咪嗦拉。好，这个琴弦是最粗的，那么它的音高也是最低的。如果在简谱的谱面上体现的话，这组哆瑞咪嗦拉应该是下面各加了2个点。好，我们继续往上走，哆瑞咪嗦拉，这个时候往上升高了1个区域，那么也就是说，这5个音的下面各自加的是1个点。哆瑞咪嗦拉。好，我们再往上进行，哆瑞咪
我们可能也想象到了，那它就没有点了，那处在我们的中间位置。我们再往下走，嗦拉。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可能就需要在上面各自加上一个点。哆瑞咪嗦拉，好，上面各加一个点。好，最后我们剩下一个哆。好，那么这个哆呢，需要在上面加上2个点。好，最后也就是说，上面加了2个点的哆只有一个音，就是这根心弦。这样的话呢，我们这几组不同的哆瑞咪嗦拉都有自己非常准确的一个音高区域。下面加2个点的哆瑞咪嗦拉，我们称它为倍低音区；下面加了1个点的哆瑞咪嗦拉，我们称为低音区；上下都没有点的哆瑞咪嗦拉，我们称为中音区。好，然后上面加1个点的哆瑞咪嗦拉，我们称为高音区。好，最后一根琴弦上面加2个点的，我们称为倍高音区。接下来还有一个小小的要点是来帮助大家认弦的，那么就是大家看到，在我所有的琴弦当中，它有2种颜色，一个是白色，一个是绿色。请大家记住它，所有绿色的琴弦都是我们的嗦这个音，也就是说，我们刚才在唱的时候，哆瑞咪嗦拉，好，嗦是绿色的。接下来哆瑞咪嗦拉，好，嗦还是绿色的。哆瑞咪嗦拉，嗦还是绿色的。哆瑞咪嗦拉，好，那么也就是说，所有绿色的琴弦，我们一定要记住它是嗦这个音高。在这么多的琴弦，将来我们随意的运用的时候，我们要靠这根绿色的琴弦为一个轴心，找到我们准确的音高。越往外，我们的琴弦越粗，那么我们的音高就越低；越往里，我们的琴弦越细，我们的音高呢就越高。往里进行的时候，我们是哆瑞咪嗦拉；往外进行的时候，我们是拉嗦咪瑞哆。好，一定要记住这样的2个相反的方向，然后就近呢都用绿色的琴弦去对照、去寻找。好，我们一起来复习，一起来唱一下我们的音名：哆瑞咪嗦拉，哆瑞咪嗦拉，哆瑞咪嗦拉，哆。好，这是由低音往高音走的。那么相反的方向是由高音往低音进行的。我们再来复习一下。拉嗦咪瑞哆，拉嗦咪瑞哆，拉嗦咪瑞哆，拉嗦咪瑞哆。好，其实这样反反复复的多复习几遍，其实又好听又简单，非常容易记住它。往里我们是哆瑞咪嗦拉，往外我们是拉嗦咪瑞哆。好，其实古筝的认弦就这么简单，我们一定要记住最重要、最核心的5个音，就是哆、瑞、咪、嗦、拉。接下来你们会神奇的发现，这样简单的5个音会构成我们之后这么美妙的古筝音乐。